其他的小小细节，那还有其他，那还有一些小小细节，那还有一些其他的小小细节，像是我们这个上盖是可以拆下来做更换的，然后我们的摇杆的配置，我们这边都可以自己去做自己的个人喜好调整。那这摇杆，那还有一些小小的，那还有一些小小的细节啦，就像是我们上盖是可以整个拆起来。那你上面这个图形，你如果喜欢这一个，不喜欢这一个，你也可以自己去做更换的部分。那这个原厂的部分就没有办法办到，它白色就是白色，黑色就是黑色，蓝色就是蓝色，没有办法自己去做调整。那还有这个 Power A 这个上面的蘑菇头，我们是可以自己去做更换的，就是我们喜欢这种比较长得不一样的蘑菇头，我们就可以轻松的去做更换。那这也是在原厂的腰杆没有办法办到，你就是长这样，那上面的蘑菇头磨损了，你也没有办法轻松的去做更换。那这一个 Power A 如果磨损，你可能还可以去找其他的蘑菇头再来做替换。那还有另外一个部分就是真的是使用久了你才会发现的，就是像是我们 Xbox 原厂的摇杆，我们旁边的这些接缝。那另外一个细节呢，就是我们真的要长时间使用你才会发现的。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原厂摇杆的一个小小缺点，就是它的一个旁边的接缝处很大很大，所以我们才贴这个胶带，避免我的手汗啊，就是我们一直玩上面就会看起来有一点污渍啊。那另外一个，这就是我们一个小小的，另外一个就是我们长时间使用才会发现一个小小细节，就是我们原厂摇杆它所有的接缝都非常非常的大，所以我才贴这个胶带。因为我们长时间玩游戏的时候，我们手汗啊，然后手上这样子会残留一些污渍在上面，我们跑到这个缝缝里超级难清洁的。那像是 Power A， 我看这样子的设计清洁会方便很多，因为我们整个上盖旁边接缝处很小，然后我们上盖可以拔起来，所以我们旁边这边小小缝隙的清洁呢，应该会轻松非常多。我们直接用卫生纸就可以把这个勾。